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您收看10月24下晡新闻，我是麦尚莹。头起先带大家来关心今仔日的新闻重点。红城国军的武器和乌道偷摕去卖，规山的陆战队有一个情报官甲一个士官长，等等4个人已经互人绳押。立陶宛国会议长西米利特带团来台湾，今仔日伫立法院发表演说，伊强调台湾甲欧盟是民主的朋友，希望会当加强双方的合作。有风声讲阿苏斯的阿hiệu电脑因的桃园厂可能会耍位要甲人私头路，工会走去劳动部抗议，即马佫决议要展开罢工的投票。好，咱要先来关心的是，国军的武器竟然互人偷摕去卖。检方即马是查到一个乌道的军火库，内底除了防毒的这个面罩以外，也有防空武器。怀疑这些物件拢是来自龟山的陆战队。昨甲5个被告带转来问话，其中有一个情报官甲一个士官长，等等总共是4个人，即马已经互人绳押。靶弹发射。国军官兵以气舰飞弹锁定标准，精准拍到时阵，会当看到空中爆炸有火。军方今年7月才做新疆操演，甲是大射击演训，展现国军精准打击的火力。即马逼出海军陆战队陆里偷卖军用品的案件，上届先前的气舰飞弹发射筒，那像是流出去，传出是有军事官涉案。昨日23日上午，指挥司法警察搜索13处。那通知被告5人及证人一名到本署说明。根据了解，检调顶日查到一个乌社会军火库，发现有真侪新型现役的军用品。检调透过清查了后，发现这批军用品的批号，那就是为龟山陆战队陆里流出来的。经过调查了后，发现一个上尉情报官、一个士官长甲2个中士有真大嫌疑。讯后就其中被告1人交保新台币10万元，那其余的被告4名的部分，那认为涉嫌贪污治罪条例那向桃园地方法院申请羁押。地检署表示，经过检察官去13个所在搜证，通知5个被告一个证人到案。2时翻点过了后，被告内底一个是10万块交保，另外4个军事兵去用绳押。后续会扩大调查，敢也有军方的人员涉案。也让海军陆战队指挥部回应讲，经过查证，确实有98年一个少年将气舰飞弹射击了后的发射筒，会配合调查厘清相关涉法的人员会检讨甲严办。记者综合报道。陆军的中青17号对10月2日开始来进行1礼拜的演练，即马因是咧来模拟这个烧战的场合，由10军团的指挥部甲相关单位编做一个统裁部，今仔日伫森林实践操演。出动无人机先探巡地前，陆军机步26旅召集部队由连长下达命令，最后派出音波驾车，由机步排主动攻击，配合新战化话。要求敌军马上放下武器来投降。的用意就是在攻势作为有利状况下，那为了驱使敌人立即投降，减少抵抗，我们用心态喊话车做威吓性的心态喊话。为期7天6夜，长青17号实兵演练，为10月21号开始展开，由陆军10军团指挥部那边相关的单位编成统裁部。指挥陆军机步26旅、陆战99旅，采自由统裁、计划阶段管制方式，在新竹到高雄这个区域实施实兵的对抗。我们是以实战化的角度来看这个演练，那所以我们在这个交通上是没有做管制的，是。那我们有做交通的引导。真难得，这摆拄啊，退伍啊，我嘛退伍4头活动嘛即马主要搁伫安南宫看到咱。国军的这个战车来自这个集训。10军团表示，长青17号操演主要是要模拟真实战场下采实兵实车实证的方式进行，并透过各项作战计划和战术的整合，有法发挥联合军兵种协同作战的效能，强化部队实战的能力。各种用有报道。
立陶宛的国会议长西米利特是带团来台湾，今仔日伫立法院发表演说。伊讲，就算台湾甲立陶宛是隔了真远，也毋过因为有共同的信念甲立场，所以双方是徛足活的。伊嘛强调讲，台湾甲欧盟是印太地区一个民主的朋友，所以立陶宛会用心来强化甲台湾的合作。带着优雅的笑容接受立法院长尤锡坤颁授的国会议长荣誉奖章，立陶宛国会议长西米利特也会整100位，佮正做第一位伫咱国国会发表演说的波海三国议长。Both Taiwan and Lithuania are guided by the belief that people are the creators of their own destiny. I truly believe that shared values can bridge the largest geographical distances and bring people together. 西米利特表示，台湾甲立陶宛虽然距离真远，也毋过共享同款的价值观。随着最近几年台日关系有深远的发展，西米利特也指出，澳洲议会国旗文中强调，台湾是欧盟伫印太地区的重要伴，民主盟友徛伫对抗强权的上前线。那立陶宛身为会员国，会努力伫强化甲台湾各领域的合作。May the relations between Taiwan and Lithuania serve as a proof of the potential emerging from joint action of democracies. Through partnership and mutual respect, we will meet the challenges of our time and build a legacy of strength, resilience, and progress. 台湾一定会持续与立陶宛及乌克兰站在同一阵线，与世界各地爱好民主自由的盟友们站在一起。共同对抗政府危及民主自由、威胁印太和平稳定的险恶势力。第二流程照常的时，西米利特超过180公分的成员特别协目。那伊所带领的访问团也包括财政部甲企业人员，会出席台北金融科技展，甲参访超快雷射研发创新中心，以提升台日双边更加侪互动。记者综合报道。民进党的立委赵天麟传出有外言，今仔日早起赵天麟是亲身出面来回答的。伊讲这是真济当进前的代志啊，即马厝内的人已经原谅伊。针对外界问讲，你敢袂来替选咧？伊是无搁再加讲。也那高雄市长陈其迈，伊是要求伊爱好好啊检讨。针对民进党的布局，会搁斟酌来参详。也那行政院的副院长郑文灿也互人讲，甲查某去饭店，也毋过伊是跳出来讲。这影片是互人做秀的。那说实在，这个记者会召开实在是我非常惭愧的一个时刻哈。那这个多年前，这个发生了一段不应该发生的这样的感情，那造成了我的太太非常的难过，那也受伤。那说实在的，我相当的自责。互人也看甲疑似中国籍个查某人有婚外言，民进党立委赵天麟过一暝，伫20透早出面回实的，承认有婚外言，只是这时间是伫真侪年前，已经得到牵手甲囡仔的原谅。委员是否会退选？记者会无到2分钟，赵天麟甲话讲煞就离开，针对任何问题都无回答。行为很不应该啊，这个也应该要深自的检讨。高雄市长陈其迈讲谈话，爱赵天麟好好检讨。那立委布局嘛斟酌评估。透早立法院民进党立委，互人问到这件代志，嘛拢闪避唔回应，是互党中央。他看起来真的是好像不是这样子的人。除了赵天麟，行政院副院长郑文灿嘛传出风波，并且顶悬有一段影片，画面中那亲像是郑文灿带查某人入去饭店房间，敢是去录影的年份，互人调工砍掉咧。那我看那个影像的年代久远，那经过剪接，我想也不要认颜色。郑文灿出面背会，讲影片有互人编辑过，只是即马是选举的敏感时机。民进党定调争取总统当选，嘛要高雄立委总选调，无表态要替选的赵天麟，看起来要继续争取连任，直接所出现的风波，即马嘛考验民进党中央的智慧。记者王刘婷、柯正俊、陈兴坤高雄台北报道。
也那民进党的总统参选人赖清德，伊伫个今仔日早起是来举办第7场的国政发表会，伊提出强化离校保护，也佮有健康促进行动等等，拢总有5个方案。伊讲，若当选了后，会定期甲社福团体来见面。也若是即个国民党的侯友宜，伊是来积极争取新住民的支持。另外，伊嘛讲吼，这参选其实无一定爱做正的，会当接受挂号配。民进党总统参选人赖清德二是召开第7场国政发表会，聚焦社福政策，提出5大方案，包括强化离校保护、甲健康促进行动、身心障碍者权益促进行动、强化身心障碍者社区支持、优先自主的高龄生活环境、推动社会安全网2.0、强化保障经济安全，尤其囡仔的心理支持方案向下面延伸到国小，也推动学生辅导法修法。赖清德答应，当选会定期甲社福团体见面，听因的心声。那社会救助法应与时俱进的调整中低收入认定标准，扩大社会安全网，让更多有需求民众能够获得政府支持，积极协助低收入、中低收入户的高中职、大专毕业班学生预备生涯衔接。国民党侯友宜是前往台南，甲新住民见面，提出7大主张。有新的新住民全面纳入健保，推动绿皮处理身份证所得4年，建立全国统一平台，设立新住民语言中心，搁成立移民委员会，也毋过拿白合一点都无共识。侯友宜接受媒体访问的时讲，无坚持要做正的，挂号2个人的名，伫同一张的选票，要互拿白合。有更较侪空间，主张出来一组最坚强的候选人，然后各自有自己的支持者的群众，2个人在1张选票里面，大家可以支持我们自己的人。即马也传出瓜葛合作有3方案，包括由郭台铭推荐副手竞选，郭文哲顺特赛模式，邀请郭台铭做有实质影响力的角色，也是比较顶一摆大选，由郭台铭推荐竞选挂名民众党不分区立委。不是像国民党那个样子哦，还决定代表，然后决定决斗的方式，而且还要说，我要阻隔，或是我要全拿什么等等的哦。这当然会让民众党的朋友非常的担心害怕，是不是你国民党要并吞我们民众党？你到底有没有把柯主席看在眼里？哦，所以我认为这些谈判其实还是要建立在互相信任。黄素秀表示，郭文哲甲郭台铭2个人一直保持联络，2个人合作是真心诚意。欢声国民党顾全大局，收回提名，何郭台铭代表国民党实现拿白合。记者综合报道。今仔日早起7:05分的时阵，发生了规模6.2的地震，有真侪人拢好害甲精神起来。气象署是表示讲，这个地震是发生伫个东部的海域，深度敢若5公里外。也那这个宜兰、花莲甲台东的震度拢是3级。刷落来，伫个10:54分的时阵，佮发生规模5.1的地震。即摆就是伫个同款的所在，也毋过有加较深，是24公里外。专家是表示讲，未来有5天可能阁有规模5以上的地震。很大，还在摇。2时早起7:05分，雄雄发生地震，真侪民众惊一个全的精神。厝内天棚的电火是一直害，另外还阁有卖场的员工，就算拄到地震，要是坚守伊的职务，唔敢离开。发现摇蛮大力，赶快出去看一下卖场有没有东西掉落，这样先上下再左右吧。惊到就对了。就我问到我伊无用嘛，无大。较早起即个地震无传出人员伤亡或者是灾情。中央气象署地震中心指出，即个伫个东部海域规模6.2极浅层的地震，上大震度出现伫个宜兰、花莲、新北、甲云林等等的所在。以用过地震发生的频率来看，每一年平均会发生2届至3届规模6以上的地震。今仔日早起6.2的地震是今年的头一个，也若规模5以上的地震，用过平均一年是24个，今年已经25个。
还佫伫6年来背景的平均带内底。像台北盆地或是比较高的楼层，它会有一些盆地的效应跟一个大楼的一个效应会一些共振，所以你感觉会比较大。地震的一个成因其实基本上台湾就是2个板块的一个碰撞，欧亚大陆板块跟菲律宾海板块的碰撞，在东边这边碰撞。每一年都是8颗原子弹的这个能量，那今天有释放1颗也是比较好了，这样子就不会说累积得太快。规模6.2的地震是稍微大一点点，但是以过去的经验来讲，这个区域的地震它一般都没有造成灾害。即便它以后的余震是5点多的话，应该不会有什么灾害。专家表示，这个发生6.2的地震，能量有释放是好代志。不过，这5天内也是有可能会发生规模5.5至6的地震。不过，因为地震中心离台湾真远，以前的规模嘛比之前较小，影响无大，民众唔免烦恼。记者综合报道。另外，这疫情转好了后，毒品的犯罪也愈来愈多啊。今年前7个月，国内就查到5600多公斤的毒品，这当中跨境走私是上济，占4成。检方讲，旅客走私毒品前几档其实拢无到30个，也那今年煞有87个人。另外，学生牵涉毒品的，今年也有要挖300个人。对啊，你在干嘛？拄到临检，一个衫穿蓝色的查甫人是真紧张。讲话大字，搁伫跳针。原来伊分书顶有藏毒品，想要甲警察解说，说是3讲4唔对。你这什么东西？不知道，我从那边捡到的。一个讲是伫路边捡的，一个讲是伫旅馆发现的。无论伊安怎解说，分书顶有大麻，拢爱互医生。警方伫路做临检，不时就发现毒贩。国内毒品的问题到底有偌严重？毒品的主要来源地的话，基本上目前还是以境外走私占多数大约是40%左右。今年旅客夹带毒品走私的案件数也确实较前2年增加很多。估是今年1月至7月，国内查到毒品的量都有5600多公斤，比去年同期加260公斤，其他面占上济。尤其是疫情解封了后，旅客偷炸毒品走私，今年嘛抓关到87个人。都惊掠到的速度赶袂赴毒品摊开的速度，甚至探入去到学校内底。药头会利用这个同侪，就是小蜜蜂去贩卖这个毒品，让我们警方比较不容易来查缉。今年警方已经查到要300个学生甲毒品有牵连，估是1月份至6月份，学生药物滥用，甲去年同期来比增加15%。安怎防止毒品入侵校园，嘛正做即马第一要紧的代志。记者综合报道。即马诈骗的步数是已经愈来愈深啊，所以为着要防止这个犯人假做是政府来骗民众，数位部是规划政府专用的底信平台。即马民众看到号码有3个1，这真正是政府传来的消息。查看手机的信息，当看到来自总统蔡英文所发送的简讯，那来源号码111是数位部上新推出的短尾简讯平台。今年的1月到9月，我们拦阻了超过689万则境外电话诈骗，拦截了超过1632万通解码的简讯，民众可以更快速、清楚地辨识简讯的真伪。面对诈骗手法一直换新，行政院决定短尾111提供予政府机关发送简讯使用，希望降低民众予假做政府发送的简讯诈骗。假冒公务机关的这些号码，因为这些号码是10码、09什么的号码，就不会再被误认成公务机关。我们第一期是花了1200万的建制费，那还有700万的简讯的费用。那之后到共同供应契约之后，就会按照实际发送的简讯则数跟各个机关收费。发送方式是政府经由 API 安全传输信息档案到平台，佮传送到各电信业者，发送予民众。第7检阶段，包括数位部、劳动部、甲法务部等6个机关参与。数位部长邓宏也讲，还有20多个政府机关官员有意愿采用。本来1开头的这3码或4码的短码就是政府机关专属，从国外在他们那边也许也有一些111这些相关的码，到我们这边大家从手机上面看起来就会前面有+8几啊什么之类，它加起来还是会一个很长的号码。第8简讯平台立时上路了后，预计明年1月正式进入共同供应契约，予各行政机关采购使用。记者综合报道。
另外，最近传出有台湾做 LED 的公司，伊甲咱的技术炸去中国做，伫遐一档会当趁台票卖8000万。经济部长王美花是表示讲，去年国安法已经修法，所以即马若查到违法，会加重处罚。为降低大排量 ID 机房智能系统生产制造全部的服务到智能系统整合，每一间科技产业拢出招。台湾先进技术甲高科技人才牵国际大厂的手。最近传出中国发展半导体产业，当今澳台湾的工程师甚至有 LED 上市副总，带技术都靠中国，年薪差不多是台票8000万。我们在去年的时候有修改这个台湾的国安法那针对台湾的关键技术如果窃取这样关键技术的营业秘密的时候，会加重处罚。王美花表示，关键技术产业不只对台湾经济有重要意义，更是台湾用来卫生的产业。国安法修法了后，应予这种代志发生的时阵，应跨部会协调，各互检调了解掌握。人力银行分析，最近光电、光学甲半导体产业，中国澳人开采薪水平均是4到5倍。基层工程师伫台湾200万台票，到中国可能到1000万的台票。当然，挖角的一个部分，可能他开出高薪挖角，你也希望在短期内做出效果，否则做出绩效，否则可能就是只有把你之前的一个途径专家分析，中国产业相对隆盛，希望澳人应将规个团队甲制定模式拢带走。不过同时也希望人才短期内就应做出成绩，若无到当地，最后也可能加做滞留。虽然半导体产业制定复杂，较袂受影响，不过依然呼吁国内企业竞业条款要搁较严格。记者综合报道。美国的股市涨破了，所以台湾的股市伫今仔日也对咧受到影响。上低是来到16163点，这是5个月以来上低纪录。即马美金1块会当换32块2的台票。专家是表示讲，未来咱来继续来注意美国的股市甲美金的动态，因为美金若起愈侪，台票变薄，安尼咱的外资体力就会变侪。以巴冲突滚价，互中东地缘政治更加紧张，而且自3美国10年期公债殖利率到5%，拖累美国4大指数全部拢落。台股早盘小气开出了后，伫台积电早上甲鸿海失守100块的拖累之下，上加到16163点，创5个月新低。以巴的战争呢，目前看不到尽头，再加上呢，就是这个美国的一个企业财报陆续要公布，那因此呢，资金的一个部分呢，选择先行离场。美股4大指数里面除了道琼之外，其他都是呈现破底的一个状况，这也让台股的压力增加。在昨天，韩国股市以及大陆股市就已经先行破底，所以台股破底的压力当然就增加了许多。今天早盘的时候，其实台股就已经跌破了前低。分析师表示，短线要注意大盘指数可能会伫16000大关来回，因为目前外资的操作拢是较偏空。未来依然需要继续注意美国股市甲美金的走势，因为若美金继续走强，台票贬值，外资继续退出日头对增加，这互新台票换美金伫23贬值2.8分，收伫32.348块，是近7年4个月新低。今日早起37.28，升达6.8分开出了后，伫阿伯起甲月底出口商有实际抛货需求的支持之下，进一步升到32.26块，目前伫32.313块震动整理。战争的冲突因子出现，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说，在现在市场上面的资金大多数都在做避险，台股的弱势，另外一个部分就是美元的强势也会带动台币的贬值。事实上，伫全球经济继续落差之下，经济部统计处发布9月工业生产指数是89.6，年减6.72%；制造业生产指数是88.81，年减7.01%，连续16个月负成长，也继续写史上上长负成长的纪录。记者综合报道。
有风声讲，阿斯电脑的分公司，也就是阿旭电脑，因的桃园厂可能会刷位，所以要甲人洗头路。即马工会成员是伫甲头家协商无共识了后，规个拢走去劳动部抗议，因阁决议要展开罢工的投票。针对这个问题，劳动部是呼吁公司要赶紧提出方案来解决。批评公司无天良欺负移工。华硕电脑子公司阿旭电脑工会成员去劳动部外口抗议，因为传出桃园厂可能要清刷甲裁员，因请大批移工就无头路。虽然有做劳资协调，不过也是无共识。工会伫其他工会声援之下，甲华硕甲阿旭发声，要求因爱有诚意解决争议。劳资争议的调解已经破裂，我们已经根据劳资争议处理法，已经合法的取得了罢工权。工会就会进行罢工投票，投票通过之后就会正式罢工。台湾的朋友们，还有政府要有同理心。今天如果是我去到别的国家去工作，跟他们一样遇到同样的问题，我该怎么办？对不对？来 ON 的劳工团体认为，这个移工离开故乡来台湾做工课，要忍受思乡之情，考虑到人权，政府应该出面来斗协调。呼吁公司一定要尽这个最大的诚意，针对今天工会的诉求，凝聚具体而且正面的方案。劳动部派代表接受陈情书，呼吁公司提出具体方案来解决问题，以持劳资关系稳定。对工会诉求发出回应，尊重阿旭管理团队甲公司运作的独立性，感谢大家关心。记者综合报道。民间团体公布2024年总统参选人的数位政见调查，在通讯传播的组织方面，民进党的赖清德，伊是肯定即卖的制度，也毋过伊嘛强调这公平会的立场着爱徛好在。郭台铭是认为讲这分工有争议，行政院应该爱出面来协调。也若新闻议价的专法，国民党的侯友宜伊是赞成甲数位平台收5%的金额。也若郭文哲虽然讲无正面的回应，也毋过学者表示，郭文哲捌有相关的支持言论。所谓科技进步真紧，加上总统大选特别到位，民间团体邀请4组总统参选人写所谓政见问卷，24公布各解释内容。在通讯传播组织部分，民进党赖清德认为，所谓竞争议题，公平会爱扮演一定的角色。国民党侯友宜质疑 NCC 独立，民众党郭文宪无特别表示意见。郭台铭是认为最近 NCC 个案引起争议，主要原因是执行者的问题。数位的一些个政策可能也会有一些竞争的议题他认为说，公平会应该在这一边要扮演一定的角色。郭台铭认为说，未来通讯传播一定还是会面临到有一些职掌分工的问题行政院出来沟通协调的角色。另外，因为网络普遍冲击传统媒体，最近引起讨论的新闻议价议题，侯友宜、郭台铭拢表态支持设立专法。赖清德是讲专法是选项之一，官hệ无正面回答到问题。不过学者表示，过去官hệ捌有相关支持的言论。他过往曾经对新闻议价法案表达支持，因为在今年9月1号记者节的时候呢，他声援记者，表达对这个法案的支持。他也非常赞成要征收我们熟悉的这些数位平台像 Google 啦、Meta 这些5%的一个销售金额，那成立基金。曾博仲表示，写问卷可能是跳过伊回答，或者是找人代写。要了解参选人真实立场，也是继续观察过去发言甲未来论述，才能明了参选人是不是应带台湾走向科技的时代。记者综合报道。新冠疫情过了后，已经3档无举办的桃园机场论坛，伫今仔日重新开始。这回因讨论的是智慧机场，要用 AI 人工智慧来预测通关的时间，也通来预测这飞行机慢分是会慢偌久。
我可以进行消毒、巡逻。准备小台湾自细机器人伫人群中转来转去，自动辨识会当行的路线。装铁式手骨会当带高物品，也会当放消毒用品。伫疫情期间，已经伫松山甲桃园两机场为旅客提供消毒服务。营业旅客量伫年底会恢复到疫情进前的70%运量。桃园机场当积极导入 AI 甲各式自动化服务。我可以预测第二航厦今天出境人流会有多少，而且这些人我会用 AI 让他去预测他会在什么时候分布。我们有办法预测今天我 T2 的出境安检最高等候时间大概是多少？透过安检人次预报，计算上尖峰的时段，会当预测等候时间，机动加开通关柜台，相关功能拢在测试中。政府论坛的专家分析，亚太地区主要机场拢已经导入各式的自动化设施，所谓自动化会减轻人员的压力。不过对台湾来讲，上要紧着急的，永远是需要有新的航站。The planned Terminal 3 is set to open between 2024 and 2026 is the response of this island to welcoming more passengers, and it is desperately needed. It is desperately needed because the risk is congestion, the risk is quality. 专家提醒，就是大数据甲人工智慧机场是主流趋势，不过风险是网络的攻击危机，需要在建制过程中考量到应用对策。记者综合报道。卫福部宣布，为11月初1开始，全国22个县市所有拄出世的婴仔，全面拢来适用幼儿专职医师的制度。除了照顾这个幼儿的健康，也通量早找出发展慢，也阁有高风险的个案，要同齐来保护婴仔的发展。9个月大的木星是厝内底第三囡仔，阿兄阿姐拢已经读国小高中。身为三宝妈妈的李小姐承认，饲囡仔经验过上久，好亲像国家组轰轰乱乱的亲像爸母。好在在今年5月，查某囝木星加入幼儿专职医师制度，无论是感冒、做有风邪这相关的问题，拢用透过手机通讯软体请教医师，互伊饲囡仔过程更加安心。以前可能就是上网查查看，可是也不太知道那个讯息到底是正不正确的。可是在这里的话，就是有诊所给的卫教。根据卫福部统计，为109年开始，部分县市试办幼儿专职医师制度以来，治疗新生儿严重性黄疸有3000多件次，提醒喙齿爱抹服有10.9万多件次，发现医师发展迟缓172件次，通报社会安全网有19件次。其中3岁以前受案人数差不多16.6万人，占全国囡仔总数3%。为11月初1开始，这个计划会扩大到全国22县市，会将所有新生儿全面纳入，一个拢未落高起。出生之后，那就可以一直有一位医师能够来照顾他，那提供相关的这个咨询。还有就是疫苗接种。卫福部强调，明年要编列20亿预算来执行幼儿专职医师制度，平均一个医师照顾300囡仔，也鼓励3岁以下家长加入，优化每一个囡仔的健康照护。记者综合报道。国际消息，咱要来关心的是，哈马斯对外表示，因为考虑到健康的因素，所以因阁放出2个女性的人质。有消息讲，这女性的人质因是以色列的老大人，大概是70-80岁左右。这也是哈马斯第2届放出人质。2个释放的以色列籍人质到拉法关口了后，被送到救护车顶悬，为回应埃及甲卡达的国中走总哈马斯卡萨姆流犯人乌贝达在社群媒体声明，因为人道甲健康考虑释放2名女性人质，因的名是伊扎克甲利夫西兹。同款伫以色列这边也报道，加小拢人接到通知，这是哈马斯为20了后搁一摆释放人质。אני פה בים סוף ואנחנו מצפים להם ואנחנו מצפים להמשך השחרורים. 美国总统拜登23回应记者有关甲教宗方济各的通话内容表示，教宗对于美国因应伫以色列危机采取行动高度关切，拢表示支持，佮向哈马斯发出信息，希望伫讨论可能停火进程放出人质。U.S. supporting the hostages for a ceasefire deal?
Why did you? We should have a ceasefire. Not a ceasefire. We should have those hostages released, and then we can talk. 迄一天，以色列士兵伫突袭遭围困的巴勒斯坦地带时阵，甲哈马斯武装分子对抗战斗。以色列军方表示，过去24点钟内，为空中轰炸加沙超过320个目标，包含哈马斯据点当中一个防空、数十个指挥部加小点，抑个迫击炮，抑个反战车飞弹发射地。哈马斯卡萨姆旅表示，会看战术渗透到加沙南部一支以色列部队，甲伊修正，佮摧毁2台突突机甲1台战车，将攻击人逼退，佮向以色列南部城镇发射导弹。加沙外围冲突也升级，以色列飞机攻击黎巴嫩南部真主动北市的所在，加沙百姓真绝望，家园一片绿苍苍，拢无掩护所在。目前正在援助车队为埃及进入加沙。美国特使咧甲以色列、埃及甲联合国谈判，希望应继续运送物资。公司新闻黄文玲报道。官人咧要到啊，最近印度的空气品质也开始来变歹，首都已经来到足歹的等级，严重的歹害是影响到居民的健康。就有研究讲，遮尔歹的空气品质，互首都居民的岁数减袂12档。印度的天顶规个茫茫茫连视线拢受影响。最近印度的天气开始转凉，也就是讲寒天空污期就要到啊。德里的空气品质第3已经落滑到冰量表，尾亚第2个侦查等级，居民不管伫浓浓的雾霾中，目睭会睭喘气困難。I think pollution levels तो पिछले 10 से 12 दिन से दिल्ली के अंदर बढ़ रहे हैं। आज रियली फील हुआ है, मतलब आइस के अंदर, और देयर इज स्मॉग बहुत ज़्यादा है। मतलब आपने आसपास देखिए तो काफ़ी ज़्यादा स्मॉग है। तो आई थिंक ये तो काफ़ी यूजुअल है दिल्ली में, बट आई थिंक situation is not good at all。当年一到寒天，德里拢会进入空污期，除了4khu位的省份的农民开始烧稻草，烟雾飘向德里之外，落雨较少，加有烧树枝牛烧，甲节庆放炮啊，拢是空污主要来源。明仔是印度教的是圣节，民众会伫各自社区烧达到2至3层楼悬的祖宅上、魔王上。那印度上盛大的节庆拜登节，也会伫11月中登场。到时阵民众会放炮啊共欢，德里空污情况有了会更加严重。पराली तो देखो हर साल जलती है। हम तो इतनी ही उम्मीद कर रहे हैं कि इस बार हरियाणा पंजाब में पिछले साल से पराली जलने की घटनाएं कम हों, क्योंकि पराली ज्यों-ज्यों कम होगी उसका आप चूंकि अब अगर आप देखो तो अब ये दशहरा, दिवाली, पराली, अब ये तीनों का जो अब जंचर है वो समय आ गया है। तो अगला जो 15-20 दिन है वो निश्चित रूप से क्रूशियल है दिल्ली के लिए, और हम सबकी कोशिश यही है कि जितना पहले की तुलना में हम थोड़ा और बेटर कर पाएं。芝加哥大学能源政策研究所今年8月发布年度空气品质甲气候公布，形容德里是全球空气品质上差的城市。德里居民平均的寿命可能按呢来缩短11.9年。公司新闻新录播编译。同款是气候的议题，咱继续要来关心的是英国有一项上新的研究，发现讲，就算在全球是大大减少二氧化碳的排放，有关是挡袂掉南极的冰扬起的速度。学者就讲，规个冰原要扬起，其实是需要几百冬的时间。不过在海面呢，也会渐渐起1米8的高度。未来人住的所在，甲咱的生活方式，嘛会对咧改变。科学家伫南极冰原收集资料，想要找出减缓大面积冰扬起的轨迹。不过，英国一项上新的研究发现，就算未来全球应大幅减少温室气体排放，依然无法度减少南极的大面积冰扬起的情形。A lot of my colleagues have been studying this part of the ice sheet for a long time from a lot of different angles, and it's pretty bad news all around. So I think we all sort of had the feeling that it perhaps couldn't be saved, or a lot of it couldn't be saved. 这份上新的研究拜日伫自然气候变迁期刊发表。研究人员使用电脑模拟来计算南极洲西部冰原未来扬起的情形。结果显示，就算未来全球升温控制伫0点几度，拢无法度阻止冰原崩塌。而且真侪科学家拢认为，这个防止暖化目标真歹实现。I definitely don't want people to read this study and say, "Oh, there isn't any hope. We should just give up." Because the West Antarctic
it's not the whole world. There's so many other impacts of climate change that we probably still can avoid, even if this isn't one of them. 这是学者第一摆使用电脑模拟来研究海面下开的温水如何氧化冰原。在市场无共款的情形之下，海洋暖化拢会致使这个区域冰原注定按氧气。学者佫指出，冰原完全氧气需要数百年时间，海平面就会安尼慢慢上升1.8公尺，因为未来居住地点甲生活方式拢会佫定来。公视新闻陈伟珍编译。在地新闻，咱要来关心的是台中市复康巴士，去年有74万外人来坐，今年1月到8月，这坐人就有55万。也毋过，即马是有家属是跳出来讲，原本1礼拜进前就已经预约，煞伫要出发进前的前几天，才互人来通知讲，其实已经客满啊，这是互因真困扰。即马市政府是讲，疫情转好了后，今年坐复康巴士的人成本就是会变侪啦，所以会调到中型的巴士来营业。复康巴士提供免费的服务，是真侪身心障碍者上重要的交通工具。不过，住伫咧台中市南屯区的单身市投诉，厝内有重度残障的人，逐工需要去立照中心。明明1礼拜前就预约好社会局的复康巴士，煞伫咧坐迄一日前几天，向阳收到信息通知已经无位啊，而且这个月已经有2-3届。事先预约复康巴士，经常被取消，比如10月份就2-3次，上班请假去载他回家，或是请55688，然后会造成家属事先安排的工作非常不方便。根据台中市府统计，今年1月到8月，全市总共有4336届复康巴士预约无条的情形，其中南屯所属的第2区营运区域就占3291届，比例高达75%，引起了真侪民众批评。社会局是表示，今年因为疫情解封，这需求暴增。目前这区有66台复康巴士，后续会安排中型的复康巴士支援，鼓励共停来营运。今年就忽然因为疫情整个趋缓解封，所以它需求就快速的成长上来，去做一些调整。好，从那个中型的复康巴士来作为一个因应。那另外一个就是它能够共乘，让这个复康巴士发挥最大的效益。市府强调，因为资源有限，预约会以障碍程度分 A、B、C 3级照排，预约无代表会当确定坐到。后补无到，会伫咧坐迄一日前2天早起10点通知。明年开始，第2区也会搁再新增1台复康巴士，随时来做调整。记者台中报道。花莲县长市真为个徛家伫东挂前，互人检举违法使用农地来起篮球场，也阁有停车场，到今完全拢无改善。所以民进党团是跳出来开记者会，讲花莲县府是放挂我，应该爱随来修正。为着要了解花莲县长市政委、甲立委鲍坤基非法使用农地情形，到今拢无改善。花莲县议会民进党团特别去视察，不过现场已经封控交通笋，禁止入去。警方嘛出动警力现场搜证。我们一般老百姓如果这个农地没有做农用的这个使用，会立即的开罚，而且是连续的开罚。那我们花莲县政府裁处了吗？开罚了吗？这件违反农地爱农用的案件，在2022年的年底去用检举，控诉市政为伫徛街边买来甲租的农地，毋但无摕来做田，还阁起篮球场甲停车场，即卖已经年外，也是拢无改变。地检署已经很明确的说。有接获检举，那是说有裁罚，那裁罚的状况是怎么样？都没有立刻的，在这个限期内恢复原状的话，那是不是还要继续来罚？是不是？县府讲，照行政流程，检举案要由立管单位发文互乡公所查核感受违法的事实，再个由农业单位认定敢有违规。地政处已经做出裁罚，目前嘛伫恢复农地原本的模样。其实已经有开罚，那罚金大概是6到30万。该案也依规定在期限内来进行申请休闲农场的一个计划。不过现场的工程人员因驶的车拢挂花莲县政府执行公务当中，嘛互县议员积极讲感受公器私用的情形。若是要申请休闲农场，都要持续监督相关法令条件，感受应准。记者综合报道。
另外，花莲县的水尾农会是讲有900栋的油啊，完全拢卖出去，即马是规个拼伫咧农地甲溪墘，所以今仔日立委陈椒华是要求中央甲花莲县政府做伙来检讨这个问题，对油啊的减产、外销，也阁有加工等几个方面做伙来解决。顶礼拜，花莲县水水乡传出文旦自中秋过了后卖出去，半箱的行情价一斤干那剩1块银。这只文旦互人拼伫农地起补，时代力量立委陈椒华指出，目前大约有4000多栋卖出去，而且当年常常发生这个状况。花莲县府要搁咧呼吁农民爱自产自销，陈椒华要求中央和地方爱积极合作，推动减产、加工、外销等等来解决问题。希望地方政府平时就要跟农业部、农粮署还有相关国际行销部分要多沟通啦，不要出事了好像感觉才要解决。因为现在包括瑞穗的这个滞销，我们从推估可能都有4000吨这么多。我自己本身的仓库里面还有5000多斤，这样6000斤，到现在还在。没有问题就是说没有外销。中国那边没有外销，所以文旦都卖不出去了。水水乡的文旦英国有70%拢是销往中国，但是中国化禁都禁的情形。陈椒华认为中央和地方要积极开发其他外销市场来协助农民。农业部也回应讲，文旦其实伫非华人市场是真恶销，但是今年业者积极行销，伫新加坡的出口规模有成中9成，因能够继续拍拼。贸易业者在新加坡跟香港这些地区，其实他有做一些行销活动的一个露出，所以说今年新加坡的出口规模跟去年相比，成长了9倍。另外，因为文旦一般拢是咱伫中秋开要来送人的水果，陈椒华望农业部、农粮署爱加重食农教育，改变大家的消费文化，互文旦将做大家普通时啊买要来食的水果，才通减少当年中秋过了后文旦卖出去的问题。记者卢尚如、郑俊尧台北报道。专门办好新兴。咱国内野狗的数量已经超过15万啊！即马保育团体是讲，这个狗啊，毋但是威胁到交通的安全，佮会攻击其他的野生动物，也会变作是小狗病、炭病的来源。所以学者是呼吁大家莫搁饲这个野狗甲野猫。这个礼拜也会发起大游行，希望社会会当来重视。根据救伤资料，过去30天对哪里威胁上大的原地是陷阱，即马已经变做流浪狗啊！因通常攻击尾溜，造成断尾，互哪里无法度照顾幼囝。也若今要消失的山鸟，根据研究，每5只就有1只互狗咬死。流浪狗啊、猫啊也会甲山鸟竞争食物，威胁山鸟大的环境。本来分布范围就已经很小，被做紧缩的动物来说的话，其实真的是非常的危险。就是它本来可以利用的栖地，但是猫跟狗侵入之后，它其实就不太喜欢，或是不太能够利用。流浪狗啊，和野生动物送入救伤单位的数量愈来愈多。学者指出，要减少流浪狗啊、猫仔的数量，上会通的方法，不是 TNR 掠起来、拔起来放回去，是减少家饲。只要家饲会延长流浪狗啊、猫仔的岁数，增加生育率。有兽医认为，饲流浪狗啊、猫仔恐惊不是自卑，是责任。禁止喂食是最有效又经济的方法。不要喂食，它在野外的环境之下，一般而言，它的寿命大概都是1到3年。可是你喂食的话，就是会延长它的寿命。创伤或者是疾病交叉感染的问题，它其实让流浪犬猫在野外没有动物福利之外，因为你的喂养，它延长它受苦的时间。针对目前政府按算推动示范计划，牵线特定生态热区的流浪狗啊、猫啊，万野心竹生态协会指出，示范计划内容即马无公开，无法度检视和监督，呼吁主管机关莫阁关门做代志。那相关团体也会伫这个礼拜下晡举行为野生动物来行游行，强调狗啊、猫有厝，无应该流浪。记者林静梅、王兴忠台北报道。即马政府要来推动环保，所以是限制业者提供塑胶盒啊、免洗碗池、甲茶杯、塑管等等。今年佮公告饭店业者来提供一改性用品的规范，希望讲咱一当会当减少4亿外元的这个细管的这个用品。今仔日环保团体也来推广自备的用品，希望讲政府会当提出更较侪方案来提高民众的意愿。
今日饭店的房间，民众带饭店灌死啉的包装矿泉水，已经以玻璃罐仔底水替代。洗身躯的用品也已经无一改成单包装用品。环境部今年公告理俗一改成用品的规范，推动以大泵的洗身躯用品替代较无环保的细罐装用品。我们就不提供我们的背包床位的旅客任何的一次性备品，包含牙刷、牙膏、拖鞋，不管是台湾的背包客或是国际的背包客，对于这个部分，其实大家是可以很配合的。那在套房的里面的话，其实相对的，对我们来讲的沟通的过程，其实就碰到了比较大的困难。其实这件事情，我们每隔大概一段时间就会在网络上面被公审一下，6成骂我们，4成还比较支持我们1年多前一模一样的这样子的贴文9成在骂我们只有1成是支持这样子的做法。随环保意识提升，民众对饭店无提供一改性用品的接受程度有愈来愈高。环保团体长期倡议民众出国旅游家己准备用品，而且选择环境友善的业者。因认为政府也提出一寡省人的政策，比如说你提供一个房价的减少，那他就觉得那我没有拿，我觉得我不会亏到啊。那我们来看看是不是来提供这种免费住宿饮品或者免费住宿回来窝，在星级旅馆评鉴的一个评鉴的这个分数上面，会去把它纳入。环保团体激励政府进前推出环保杯仔买饮料就通减5块的政策，就提高民众家己准备杯仔减少使用一改性杯仔的效果。环境部表示，会一步一步分阶段来推行限制塑胶制品的工作。记者郭文良随台北报道。这两天台湾各地也有澎湖、金门、马祖，拢是济云好天的天气。另外，基隆北海岸甲东半部咧是有短暂阵雨的情形，也若中昼过了后，中南部的山区也有短暂阵雨。下晡晡天气如何？天气报你知，带大家做伙来了解。北部地区25到30度。中部地区26到31度，南部地区27到32度，东部地区25到29度，外岛地区23到28度。也有未来3天的气象。以上就是这个台语新闻，感谢你的收看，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咱再会。